区啊八十二年度戏剧比赛啊，即个节目随时要来开演。咱用后所开的戏文啊，叫做《如同扫把拨林尽头》啊，并且各位多多批评指教，节目随时要来开始。自在安邦古上江，既然人闲闲得久，我住江山啦。南方的烟花，我和齐国公啊，我身为何国元帅之人，受气官法。兄弟在过柳店三十六家三十九姨结拜，为着生死之交，后来咧共同合作就万岁东太宗李世民了。李太太最近百官已经来造反了，既然百官造反，我也已经走开万岁面壁了。万岁也面对这个大元帅，真是不在家场朝廷演讲。兵马也精进了，当年明天那是洪都吉日，我准备就调啊，来给军造兵万岁之前，但愿万岁亲征之驾，会当平定到这个北方，必定旗开得胜，马到成功啦！感激有你，还我众将官，准备打表就金改变军啦！Thank you.
六零八条金，我条文武立朝廷，我人登基出大宝，国献江山啊，万年古啊，我人当太宗第四任啊。自我人登基以来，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强多贵国，马红南山啊！这是我人的洪福之天，这是间不该百万放箭时来到中安城，军师齐武公到到来，挑动洪都吉日，绝对有办法。来平定着北元，旗开得胜，马到成功啊！当然，丹台军师啊，挑动洪都吉日的呼应。铁师啊，何师，齐武公见驾，随即上殿，随即上殿，引来布啊！齐武公见驾，国主万岁，万万岁呀！王兄平身，谢万岁呀！文书，寡人无计算了，自己就要金銮不殿，到底有何国家大事理论吗？先去到万岁之前，明天那是洪都吉日。只要万岁千金之驾，列入大元帅真相簿，会当来统领到这个大军，为着统兵马大元帅，绝对办法平定北元。既然如此，军师将提几万列之呀。说到大官罪，金色布上殿啊！金色布上殿，引来布啊！嘿，行军停止这布，见个何处万岁啊！王兄啊，寡人出去多，明天洪都吉日，寡人亲征御驾。寡人出征，命你为着统兵马大元帅，大兵200,000，准备兵进北元，不得为之心念之呀。传旨下去，寡人亲征御驾，国家的大事就交代殿下你哋。当归心向为君，两人调理天下大事，不为之，了之咯。条条来告知，官人。
用木棉地。阳关老田五谷公听大金，哦，人工偷袭给多人了。哎，他把我听大金哦，在这我刚才咧做三年浑水哦，一回做浑水我没进前哦，我在这秘书严了，吼吼，恭喜严进，我听去归咧，讲到我听大金哦，实在讲下了水未进就丢啦。哎，他即马吼百官咧做法啦。万岁！你要亲征御驾，啊！即摆面对这个大官岁，真说不带动这个大军啊！嘿，我听家己吼，唔通眼前看去咧，来去家庭的所在听点去哇！江湖这不敌，命中注定的。这马台湾是驾着点兵啊，不破台湾快快驾着听点听啊！Thank you.
官发达你请百万罪人团既然来到此地的官发达你咱明白官无前来乾坤冒乱在此两边三天了后再出现了带破别人官了我的官在我在啊输不落啊！哦，大同的兵马吼，即马安已经啊，大军啊来到这个高大学都顺利啊，白莲关。我即马赶紧的吼，来去报告到这个做亚军国的首长部长，赶紧走啊！想起龙子当归大官罪来上了到这个建师啊，到着这个这孙娘平安，不救之行，恐惊你四年啦，会清正人家征走到我这个北国，身为头一个官界主将，必须提高警觉，小心为啊，在此小号吧，来报啊！啊，兵主将大事不好啊！现在大同的兵马已经进攻来到此地白莲关，离也三十里，阿娘现在将军听说了，我立即率天下再探老将军了。对方的兵马前来此地，阿娘还我忍耐呀！叫外高来准备将军白莲关盖呀嘛！只要对方风吹草动，随时不顾敌情的话。
本罪真轻自属古来，目前在此阿娘养兵十天人兵，当然啦，爱令人随时开兵应战，好人管理带兵出战啦、啊。我来啊，我来啊！啊，我听大兵要参见大元帅。哦，这边让我来，这边让我来。迄头一个阵，互我来甲拖吼。安尼我点阵吼，啊，功劳统统我个，啊，佫大个会当成功个。你要带兵出战，哎，当然咯。你要带兵出战，但是你会知影，伫咱关守将红衣龙主镇守头一个关，一定上多有耐力。如果你若出战成功万幸，万一失败，你性命就无去咯。啊，走走走。我若出战，啊若战输会死哦。当然啦、啊，安尼卖安尼卖，性命问题又钱问题，要安尼连哭叫别人较倒当。来呀、啊！我弟兄参见大元帅啊！要着我到敌军带兵出战，绝对能成功。原来是你不敌将军要来出战，安尼真好。别人去啊，本帅未放心，加上你不敌将军前去，本帅就放心几分啦。祝你旗开得胜，马到成功啦，好中英俊。敌军去，你就放心。啊，我听大兵来去，就会去防台时。敢真正差济？啊，我感觉饭差个哦。哟，较早一个我同齐做三年混水无，你敢毋捌通听到？迄三个步步落到地吼，大家拢讲会叫艰苦嘞。啊，你敢毋捌听人甲你讲？吼、哦，我听大兵嘛，啥物人都撞无我三个波头发。啊，我波头发只多厉害哦！今年还佫偌济啊，过六十岁尔啦。不准你多言，后壁面阿丁啦，哦阿丁就阿丁啦。王武进来啊！一部分的人啦，兼守军营，一方面啦，帮助我敌将军出战啦。在此地啊，到目前经过三天，对方并无半点的消息。在此交谈时啊，来官兵主将大苏鲁大队的兵马，有一个乌面将军啊，自前不敌将，前来突前，将前听说。敌军前来突战，无力之时，退下再谈。哎呀，我敌军，我敌军来到平凉关。我敌军到了，我若无想尽办法解决我敌军的性命，对我老国军绝对非常非常的不利。阿弥陀佛，你来呀！兵来将挡，水来土掩，众将的肯定是挥兵阵前啊！Thank you.
将西行民乌地压底，究竟啊，也即款惊人的邪毛球，到底是谁丢命受死啊？冤天岂不知情，真足听。我就是大同兵将福地不敌名中之将军，你可知迄个灭连关守将老福正啊？真的啊！赶紧赶紧，现从灭连关到行，伊人也无啊，我将到伊挂挂你，伊安尼将你带破到这个灭连关，灭连关彩霞面的，你的活命真困难啊！夸口不顶用，来个灭连关。有路通来，无路通回去，你就干脆大砍刀啦，卖走啦！
气大，瘾气大。什么人哦，挂我大东，挂三个波头无啊？你别赶紧我来帮助个弟兄，把迄个哦做老国军甲收起来。你手一波头，我来送死嘛！我来要送你去死，敢无影？不敢无影。你知我老国精无？我管你什么死人精，拿你敢嘴？看我这个大砍刀，切切给你斩住两地啦！呀！哈哈哈哈哈哈！大坑多站一个吉也咧无条件现世呀！哎，我家再站无着，啊，站无着，哎，站无着，站无着，过一遍，伊也说，一摆决定死袂活了，嘿，无了，咦，我无死，我都站无着，要来死，我家再我练一步球哦，我若无练一步球哦，嘿，我老听性命就照休的。呀，哪你敢注意？哎，慢车，慢车！哦，拢在咧甲恁白站，啊，我无甲你破太晒。你有啥物本事？迄本事是无啦，都用注册商标甲你拉入尔啦。看恁白做三下步安尼，一、二、三，也过来哩，也过来都安尼，叫做一、二、三，啊，过耍落，啊，过耍落嘛呢？一、二、三，哎。啊！你干那只沙包？啊！我就练沙包呢啊！出来嘞！出来拢袂记哩啊！啊！打你怕啥啦？啊！怕阵哦，练钢接不来啊！什么呀？听大金要走哪里进去对身？弟兄，好哩好哩，这个馒头好，实在有厉害啦！阿弟好，你家退下来，我再好哩耶！清白，战斗已经经过数爆炎，不敌了嘛。最后啊，这边渐渐渐走，跳出队的站在这个旁边，来相杀这位老国军的性命啦。Thank you.
实在有影无简单，哦，安尼吼，光边丢起来喊一个尔吼，哦，这番仔囝安尼走甲安尼真正喷起去啊！大家安尼走甲拢无半人啊，搁挂起免箭牌安尼啦，免箭牌挂起个，单台三天，县官投降万人，若无县官投降个，随时大破别人关，有安尼我知我知。将这回败干落花流水，片花乱堆。不点啊！我弟兄领军贯千万虎目的，敌在你更边，事实非常的可怕。我已经重兵来受伤了，都要赶紧送到标将回转到这个首都。同时呢，奏明到龙主敌情，希望能加兵前来帮忙。那无别的官。绝对也不够几日了，来呀！老夫人拜见阿爹啦！我就是什么人？原来就是我家夫人嘛！为何打扮武装前来呀、啊？这个军娘到底何事吗？阿爹啊，听这三军在咧报税，讲你来遇到这个不敌将失败，现在受伤啦。孩儿啊，不能为着阿爹，你来报一笔的冤仇。爹子，平常时我也无教你练武艺，你今仔日不能为我来报冤仇，这要太硬了。我也无教你练功夫啊。你若发毒，被我报仇的。爹亲，你放心，虽然你无教我练武，也不过我真细汉的时阵，自己一个人在后花园在咧锻炼啦。我已经练成十八般武艺，行行皆灵，所以我自身有办法为阿爹咧报一遍冤仇啊。唉，好吧，你若决心要为我报冤仇，这么样自信，这也就罢。不过你若出战，我背后甲你关战，假使我若是内战，我这就是要甲你助威。我若明金，你必须爱受兵，你可明白吧？孩儿知影，哪里出战，所爱小心，好聪明啊！关都进来呀、啊！这方面的人啊，帮助我囝。一方面人感受到这个兵粮官啦，哟，为尽足报啦，幸喜呀！不敌将军，会当出战成功，真是呀、啊，旗开得胜，马到成功，真好吉兆，真好吉兆啊！在此消耗吧，来报啊！哦，禀大元帅，大事不妙啊！
现在这个白莲关啊，派一个范小柱老布林前来突见铁水啊。我立即说退下再谈，好，总兵。既然指名未见，爱不敌将军啊。不敌将军出战一阵，当然人卡疲劳啊。应该命令他人吧，好一个办法代替不敌将军来出战呢。嘿，过来啊，过来啊。大金参见大元帅，嘿，何我来，何我来，好，头一阵功劳吼，不敌姜子牙手了。这边第二这个功劳，讲一个番仔囝，差不多十六岁尔。那只我听大金来去哦，才教教的。嘿，这摆第二这个功劳，我一定要甲得起来啊！人咧讲咧输人唔输阵，啊那输阵哦，迄就是歹看面了。你别出战，啊，我来，绝对吼有够得就对了。且慢了，我弟兄参见大元帅。今仔日范小柱指名骂战，就是我弟兄。安尼当然我弟兄爱出战，当然啦，和我来去吧。无你即马在讲啥？哦，你是足无意思的哦！我头一阵讲，如何你敢直去？我听大金拢无同你计较了。啊，即摆第二讲，如何第二阵的我要来尔？哦，啊，你著甲恁爸抓住啊袂？你实在有够无胆识！哇，我弟兄即摆出战，这就是面子问题。我甲你讲，我出战来，当是前功加万零。安尼讲，如何胜利去了？伊若失败，死死我的，安尼唔得。啊！哦，这尔功劳我的，啊，战书你的代志哦，当然啦，安尼好无？我再唔好，我加加半暝嘛紧好哩。我弟将军啊，你若要出战，必须爱小心，你就小心为要，好，将兵啦。听大金，你后壁面甲坐阵。我再来，见我的功劳，我哪会使无去坐阵？嘿，我来。来人啦！一方面人帮助不敌将军啦。面塔和你才相像，啊！警察，你有吹手，为啥无吹手尔了？吼，我秘书的工一日无认出来，啊！我知啦，你甲到吊来咯，一定足风流啦，这翻帮一定交到这个翻布西翻囝，你看到无？无迄个代志咧，无别讲，啊！世间人迄面同款的要求者，那迄同款哦，都翻囝，我弟兄，你都唔知呢？这吼无啥共款了，这烧香了有够烧香的。嘿，我知这帮恁囝的款哦，唔通胡乱揽税，你敢提啊？这绝对唔是我的囝，是黄帮要闹囝的姐姐，你敢提落去吧？哦，唔是吼，绝对唔是啦。我若唔是甲提落，我提。来将些刑兵武器拿来。绝对对不敌强，今仔日阿爹对中着不敌强的一边啦，为阿爹报一边冤仇，不敌强不错嘛，当然都是我不敌强，遐你可是范小柱老布林嘛，那是我为阿爹报仇，我不敌强何生之敌，
坑你回转坑花独立阿爹先从别人管导航安尼叫你白囝免死之罪，只将不肯，待破别人管的，任何智慧画面真困难啦、啊。夸口不敌用，你就人命将将手啦。啊，那安尼爱死免惊魔鬼缠住啦，不好。当时我拢无传授伊武艺，为何今天在驾着龙井冠殿万虎木雕，你有办法当过我弟兄剑甲不分胜败？哇！真好真好，安尼我就放心了。准备快快命人啊，回这个建国，甲我的囝儿做伊嘞，希望我的囝儿会当出成相杀我弟兄的性命嘞。想讲你有见过我听大金这边大同的人拢无见过呀？啊，要累着大家来你我咧惊啥哟？这边六阵尔吼，迄功劳我的咧，六阵输都无去啊咧。嘿，你六个啊，见过甲拖拖拖拖，见过啊累甲大声咧吼，绝对有敌个歹赢拢袂使输，甲拉落甲拉落去啊！会使讲非常的惊人，见过一雷啦，一雷贯地感官。两个人连战数十回合，并战到过百回合，伊完全兵分秋色，不分胜败啦。黄雕子，确实你有本事，你有本事。我有弟兄这阵沙场老将，含你这个初生之犊不怕虎，今日剑甲不分胜败，兵分秋色，事实有惊人个。我弟兄，听你讲你这个变化非常的惊人。安尼啦，咱两人手法剑甲兵分秋色，不分胜败。如果你若好大胆，替我将住这个尖手收起来，你我两个人啊，边对边分四边五门，你看够无？啊，我你讲啥？哦，你出招我，不敌攻用钢鞭骨头哦。是，是你讲的哦，当然啦。
你这个犯小子无事真正袂大咧啊！有嘛有弟兄较早伫咧苏州湾医馆哦开铁店哦，啊伫咧拍铁咧，有嘛甲你拍一对钢鞭，足大手，好个钢鞭是我有弟兄最拿手的功夫。啊，钢鞭互我抽出来吼，你这个犯仔囝太使活，稳死个稳死个，安尼好个了就。来来来，你若讲安尼吼，上介好，我三家半暝拢答应你啊。真正答应咯，哎，早就答应啦！有弟兄，你绝对会无性命。老实讲，我较早做囡仔细汉的时阵，我就足爱耍这个钢鞭，所以我的钢鞭比我这个枪法加几啊十倍强。鞭把我抽起来，鞭把鞭抽起来，有弟兄啊，我相信你绝对会无性命啦，真好真好。来，有弟兄。你咱两人约定，将就将手收起，拿去钢鞭啦！走。哎呀，吉助理啊，我你无代无真贱唔贱？含我弟兄玉剑使用到这个钢鞭来相杀，哎呀哎呀哎呀！我弟兄观念就是这个变化。我本来啊，当归对伊刀枪相争不分胜败，更变跳起来，我则败在伊更变的偏下之下。无意间跳啊，你要使用更变，大事不好，大事不妙了，继续观战。到真正有影无影拢袂使个啊！我迄不敌种个变法哦，迄上赞个，较早教练开铁店，迄变家己拍个，我实在实在有够久啊！安尼我听大金即道个功劳哦，迄绝对哦袂去予水流去啊！你大家啊，前过拖出来，今日讲啊累了，不敌种稳赢啦！啊，安尼好，钢鞭跳出来，回你死，变我亡啦，你莫走啦！哦胜败兵分秋色，一名挂金，一名跪六啦。想袂到，想袂到，我拢无教我囝儿的功夫是安怎样啊？逐步都拢接命啦。吼，连讲这个根本的变化也这么好啊！真好，真好，真好！虽然不胜败，但我已经见到日落西山黄昏时了。嗯，我弟兄是北镇三场的老将，我恐惊我的囝儿啊，初回出战经验无够，恐惊会来失败。不如啊，接近日落黄昏之时，我赶紧兵人啊，兵金啊，我的囝儿收兵，必见明天。见了。哎呀，小妹啊，
正到本省来之时，忽然间听见鸣金的声音啦。我弟兄，你应该知影，鸣金的时阵，这就是军阀爱收兵啊。你若好大胆，地挂明天才过来决斗，你看敢无？未哪在这边拼命？是，好好好。啊，你这个反小子，若要等待明天的拼命，明天再来拼命。明天就是你收束该将死期该到，安尼好吧，请。哦，我来啊，我来啊。哦，我弟兄，你实在为啊，不是普通小可，有厉害，有厉害，啊，厉害是厉害，我想感觉真奇怪嘞。我昨个老国军来是安怎样咧战赢咧？哦，啊，这个番仔仔来你的战术，我感觉足古怪咧。果然这个番小子事先有来拍，但是你放心，今仔日不分胜败，明天我绝对要收拾起来。是是是。哦，今仔日无赢无要紧，啊，明仔再绝对要甲赢起来哦。是。哦，当时啊就是安尼哦，你个人有够自私。哦，你想讲出战安尼吼，即摆若战赢，功劳记我个。安尼今仔日凊彩甲伊战战个，啊，本来在功劳算讲你个啊，你怎要甲战赢？哦，你有够自私了。那安尼你来误会啊！我甲你讲，明天若是战胜功劳也算你个，安尼毋就好。是是是。哦，明仔在若是拍赢功劳，哪要记我个啊？是，哦，安尼好，安尼好，啊，那安尼你实在好，有够好，那安尼英男转来两花车，唔免啦，哎，使讲唔免，迄见我公路太使讲无花车，转来英男拢食我的。事实有厉害，在此地等待我的回音来了。参见爹亲啦，原来是今日你回来，啊，打战归刚大大吼，吼，战甲呢吼，规身躯胆骨拉伤，入到后堂的所在啊，给你的母亲准备洗身沐浴。好精明啦！慢着慢着，哦，阿弟啊，忽然间叫我慢车时，到底何事啊？我问你，你若到后堂遐，你的母亲若问讲你是安怎样来战到胆骨拉伤，你会安怎讲？我当然甲我的母亲讲明啦，为着阿弟啊，你报一遍的冤仇，我要来相杀到大同的武帝宫，千万你唔通安尼讲，因为阮弟公这个人坐做面乌目土，你若安尼讲哦，你的母亲真无胆，绝对会惊死。你唔通甲讲阮弟公的名字，予你的母亲听。你的母亲若听到阮弟公，绝对会惊死，安尼你就不好，你知影无？哦，有这严重哦？哎，当然足严重的啊，绝对袂使讲阮弟公的名字予你的母亲听，你知无？哈，安尼还是知影，赶紧去洗身沐浴，好在了。我甲讲一句话，话头甲打好势。后堂个所在若卖提起我弟兄个名字，我相信十六年前即件秘密永远无人知影哩。我
真有当时的好欢啦，到现在是没事啦。啊，想起十六年前比一件悲惨的伤心事，令我心胆之碎，肝肠的欲断啦。奇怪，一时记暗了，今日为何没有回来？小者来哩呀！参拜母亲啦！今日你回来，哎呀，大贤啊，啊，你已经十六岁了，啊你。规身躯个甲袂输个土人同款，你当先啊？出去外口，当然冤家相拍是无？无啦，母亲，我是在到这个遐演武厅个所在伫咧练武，所以才见甲规身躯胆骨拉伤个。今日点通我骗我，你爱怎样？自细汉红红幼幼。我已经把你拥戴成人了，你来知影，你今仔日也甲满皮骗我。我每时盯着三岁孩童，我看到知影，演武厅三军逐天都伫咧打耍，演武厅一定真清气，安全连武嘛袂，安尼连个规身躯哪土人共款，你就出去外口冤家相拍。哎，老实讲，大同的兵马已经真个甲鼻梁关了。莫非你是出战吧？无啦，母亲，你敢敢讲无？你实在敢不合？啊，那安尼我真懊悔，我懊悔一日这个大汉啦。母亲啊，你莫伤心，你莫伤心，我老实甲你讲，有影，我出去外口，逐个冤家相拍，都是我的阿爹啦，老国舅。来中着大同这个老头子的一边啦，我为着一边冤仇，我一定要解决老头子的性命。大同这个老头子，我今日后面见一工大报清白，我欲见明天绝对要来相杀伊的性命啦。你声声句句讲大同这个老头子，安尼秘书的家己切记分伊一干款，迄个是啥物人？你讲我听是啥物名啦？母亲。我唔敢讲这个人的名，因为我若讲落去到底吼，恐惊母亲你会真无胆，会惊死啊！你这个戆囝嘞，你的母亲早就已经将死跌出遗体度过了，所以你免担忧，我绝对袂惊死。你老实甲我讲，到底是啥物名啦？母亲，你绝对袂惊死吼！当然我袂惊死啦。啊，那安尼我就甲你讲，迄、那个老头子无别人。迄、那个老头子就是郁智强啦！哈？什么？郁智强？是呀、啊，原来就是郁智强到位咯。母亲，你无惊死，我就放心。明仔载我一定要把迄个老头子郁智强甲拍死。啊！你这个孽子，你这个孽子，你这个不孝。想袂到，你要丧失郁智强的性命，你会知影？郁智强就是亲生老爸的命定嘛？哈？母亲，你即摆在讲啥？郁智强就是阮老爸啊？是啊。啊，哪会这奇怪？啊，老国正系阮老爸，郁智强系阮老爸。啊，逐人老爸拢一个挂他两个。母亲，啊，阮老爸拢做几个啊？呸！你这个戆囝嘞，老爸是一个，要老几落个嘞？你若要爱知影，我讲予你听啦。这是十六年前一件悲惨伤心事。当初我同归到你的阿爹郁智强，在到这个苏州万医馆拍天为生，当时的天下大乱啦。你阿爹要投军接流了，伊甲我讲，讲若是投军了后，争取一寡半日汤住。我想讲，男儿立志在四方啦，
伊甲要投滚一下，我当然非常的欢喜咯。但是迄个时阵，我已经娘家怀孕在身了。我甲伊讲，娘家孩儿出世，是要安排三回啦。伊最后拍了一对刺红的钢鞭，另外接了一支雄鞭交予我。伊讲天下大乱，万一若枪战之时，就来尽变无人人咯。最后伊投军了。我将我咧载到这个铁店，你来知影？老国将为了铁店经过，来看我地水，将我强兵调来到这个所在，别人关注眼目，我来费用动心，严格费用并无严重，最后也是被逼了。但是我想要来自尽自绝，为了完成你白家的三会。保全到你阿弟的性命，我忍足贪生到今天了。今日话，练尽这个情形，阿你全部清楚了。抱歉，你咧讲的话我已经知了。原来老国将对咱大天的冤仇啦，我提供给我亲生的老爸啦，我要来报仇。我要来打死对老国政的罪名，我现在要来解决老国政啊，放弃了你这个公家，千万你都不能这样做。老国政的人这么多，人家在说担任人生事都不成了，你这回来去绝对会失败。你要请我的吩咐，看今来的明天天明在到这个战场的上山，把你阿爹引到到迄个假山洞，当时啦，献出到江边白家的三人，然后白家引兵破别人关，你来当建立汉马公路，这敢是两全其美的方法呢？母亲的交代，我也忍耐啦，遵照母亲的吩咐之行，等待明天天明再来报仇啊！天明啦，我相信啦，已经非常的清楚啦。不提供你的换命非常的困难，小卒啊，来呀！看到的老国将苏阿哥回来消息，未当一边甲相杀你的性命，严格母亲的交代，我永远爱进来啦。看你老气冲天，可能你是要相杀不提供的性命吧？唔对啦，车！哈哈哈哈哈哈！哦，看我的兄弟这受气，安尼好，安尼好，我提供绝对的无性命，就为你绝对性命人不？唔免阿珍，我知我的兄弟这么惊人，何必阿珍呢？一部分人该帮助就可以了。安尼困，安尼愈想愈奇怪了。迄兵
明啊，迄、那个老古入的面，甲你有够相像的。迄我咧看吼，应该吼，迄大概是恁囝哦。我弟兄，你想看卖啊？迄恁囝对无？啊，你讲唔是都唔是，要讲几百摆哦。哪有可能去来只反帮的时，娶某娶到叫袂记哩，生囝生到叫袂记哩？哎，烦死哦，烦死哦！敢真正无，绝对无的啦。哦，我若无甲台时甲无要紧啦，天明啊了。哎呦，你看，哦，老母林爹来咧，无你的代志你退下，我把他相杀起来吧。我咧，我知，我知。伊就是我的阿爹咯，现袂当赶紧叫伊一句是爹亲啦。唉，也不过四边患病患将真济，我依然都爱心来啦。照着我母亲的交代，渐渐渐走，因到山东之时，这个小人啦，简直有理啊！哦，你这个范小子啊，今天已经无计高业，你的外面真困难，破坏更变，火力很衰啦，也罢。我知讲，伊是我的阿爹，伊唔知我是伊的囝儿啊！从办一边都要甲我拍死啊！哈，卡进来，卡进来，赶紧渐渐渐走，走到迄个山东之时，无人苏到迄阵，更变白家小人啦！苏州外县开铁店的代志，难道阿爹你袂记哩吗？哈、啊，在开铁店苏州外县的代志，不是？有影，我即摆已经收到啊。虽然我刀棍真硬，啊，不过我成功报转来了啊。我去到迄间铁店，我的爱妻已经不见踪影了。为何？为何没事？但你的大厨弟到底何事吗？阿爹，就是这个老国精看到我的阿母洗水，就来到这个所在避凉馆。阿母为着阿爹的性命，
为了保持着咱爸囝的社会，所以忍耐到今天啦。所以，伊叫我早排为这个所在山东之人，会当献出更变爸囝相认。阿爹，我就是你的囝儿，你明白吗？你讲的代志，我已经记起来了，这无唔对。啊，不过两方的交锋，你安尼讲，我嘛未放心，因为啊，这个钢鞭是我亲手拍的，你是不是我的囝儿？鞭皮古代有刻四字不敌不留，你拿起来我看卖啊，用安尼真好。阿爹，你我来看，钢鞭在此，请阿爹看卖啦。安尼好，我看卖咧。啊，唔当唔当唔当。你犯罪用阴谋挂落钢鞭就发狂去，安尼我现无死命。阿爹，你免担忧啦，我真正就是你的囝儿，你免烦恼，绝对袂安尼做。阿爹，你放心，我来看卖嘛。嘿，听你讲这生意大概袂遮对啦，阿你好，我来看清楚咧，走。水，果然无唔对。想袂到，十六年的光阴咯，爸囝果然会当三岁认变无认人，你对我亲生囝儿无唔对。现在你母亲可好嘛？阿爹，我母亲已经安在啦，交代我渐渐渐长。当然啦，离我爸囝在世交锋，我渐渐渐长，后来因兵来挂这个白莲关啦。阿爹真好，阿爹真好，离我爸囝赶紧。鸡鸭高峰，你渐渐渐走了，好在了我。我弟兄众将实在有惊人，我看人不在交锋啊，咱众人快去收兵嘛，无唔对，众人快快准备收兵，走入到白莲关走啊！收城的军师，哇，系啊系啊，公主安尼已经战败战败啊，战败，赶紧你来去啊，将住这个城门拍开啊，哦，公主入城不得为命啦，遵命哦。哎呀哎呀哎呀，哎呀，公主这摆唔这摆将城门紧条条，哇惨啊，和迄个大唐的兵马已经杀入到白梁关，那无赶紧，再来报告首长，老国情敌情绝对袂使啦，赶紧准备再来去报告啊。
真害啦害啦！三军部队才会当领兵，果然你这个小卒违背我，现在因兵破我别人官兵，两官已经关门啊，逼破了，无杀几条血路，多些性命非常的危险啊！听着你违背我，老国舅，当时你我代替你还仇人，现在我不必用我的性命来解释啊！小姐厉害，曹小姐厉害，那不一定挂一条血路多些，绝对危险啊！小大你啊！水，我提供了爹娘，老国舅，今天的画面真困难，我提供来了，为怀都带来欢笑啦！现在兵连我的兵马分数已经四只四多只多了，现出时杀到兵连我的所在，血流成河了啊！今日无得回到这个北方之土，性命就休去啦！当的当的当的，我来吃。马金马金，要走马金吼！你要走我，我那真慷慨，绝对会帮你走。啊，不过吼，迄、那个头壳流起来，啊，身躯走马金，呸！你讲啥？我对啊，我感觉啊，你个头尔头尾安尼莫来刁公路的。你讲什么讲话啦？我若唔嘛无要紧，唔你俾我照常要甲你剁起来啦！你搁走，你搁走啊！我你讲啊，阿爸好干掠着我，你看我，兄弟啊，该阿来一边，我来请这个元帅就到城内顶端，好救命啊！
哦，我弟兄，安尼我你看哦，即摆战，即摆战，即摆吼，即、这个我弟兄你安尼甲没事吼，吼、哦，阿阿婆十六年拢无见面，安尼那丁行罗新地哥一定哦博老感情个啦，卖好硬办法，赶紧准备车台湾税就到别人管安尼啊，哦，我知我知。已经平定了，当然我不敌不林，非常的欢喜。快快快快，准备后头的所在报告到我的母亲啦。母亲知影这件事，绝对非常的高兴的我。小号来历呀、啊！参拜母亲啦、啊，今日不已经成功吗？是啦，母亲非常的欢喜，照母亲的计划已经成功了。那国情抓到吗？是啦，啊那安尼好，赶紧的将那国情给抓出来。十六年的光阴啦，我一直在乎你，在要吃伊的肉，啃伊的骨，你给抓出来，我一定要来报恩仇啦，好聪明啊！已经把你来了，老国舅，今仔日只有这个下场吼，和你母舅十六年了，我恨要吃你的肉，啃你的骨。现在你英雄在哪里？何汉在何处？唉，我想不到，十六年来我一直在爱慕你，我尽量做感情来送乎你。未来代你一定怨恨在心肝内，真正呀，我想不到的代志，现在已经抓到了，我今日加你三块肉，才能消得我满腹的恨恨。我若无加你三块肉，绝对唔甘看。你就甲我打点注射，呀！啊！哦，要抓死我，安尼真正。给我加一块肉去啦！不但加你一块肉，要连续加第三块肉啦！吓！哦！吓！哦！哦！听对我，听对我，我咧先去啉你。不但我的母亲加你三块肉，我要搁伤到你的性命啦！万请你，今日话，伊是国家的重犯。万事爱照国法典型，你甲押到到迄个驾到的所在，予关税来甲伊治罪吧，害你丧命啦！参见母亲。我将这元首人带去见关税，关税非常的恼怒，按国法典型，将这条做老国情，也安尼碎碎万段，别开世间。
真好，安尼我的心愿已经达成了。母亲啊，我的阿爹交代你来去前厅的所在，大家会面呢。今日我含伊十六年无见面了，前厅的所在嘛真济青粉人，我会真歹势。你甲你的阿爹安明，我管你在这个所在后等等的三会啦。哦，阿家母亲，你的歹势安尼真好，我来请我的爹亲来个后堂啦，请了。兄弟喂，其实我都是骗你走了，因为我是一个败名失职的查某咯。我留迄个面目，搁再当过我的相公之面，搁再讲我的红带是大同的这个名将。当然啦，我无爱破坏对爸家的名誉啦。今仔日我已经甲伊骗走啦。当过我囝，当过我的红婿的之面，后会无期咯。来世再相会啦。怪走到这条无怨气的路，什么人害我呢？就是你老国情害我啦！我怨恨你，我甘愿砍头自杀啦！爹亲，我的母亲在后堂的所在要等你三回啦。真好真好，赶紧带路，对这来呀。是，母亲啊，如今你断了啊，母亲，爱车喂，别太在呀，十六年无见面。希望会当欢喜来相会，这个见面变成泡影了，爱情无真话啊！今日当作是你母亲的命运，伊也是非常的伟大，为着我的尽职之事，赶紧。四周掩埋啦，将这件代志禀明官罪之情啊，当归万罪民兵，遵命，母亲。非常感谢各位中官、各位裁判、各位来宾，啊，咱这里啊。这个布袋戏就做这阵的小结束，啊，这个宝林任务，加上一段的团圆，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事业团结，非常的感谢，谢谢。Thank you.